很多同学他的国中数学也许底子不好，很多人的想法就是他在学国中数学跟高中职的数学可能产生困扰。在这边先提供大家一个数据，国中数学和高中高职的数学关联度大约只有 20%。 当然有些章节有延续性，可是更多的章节是重新学起。所以假设你现在数学底子是不好的，你长期被这个困扰，你也不用回去把国中的东西重学一次，更不用回到国小之类的，不用，你就从这边开始学起。确实有一些单元有延续性，像现在讲的直角坐标系有延续性。直角坐标系呢，主要是谈点跟直线。那你在国中数学即便不好，你也不可能连点跟直线什么都不知道，你也不可能啊。所以你在谈有些单元国中学不好，其实不会影响到高中跟高职的内容。比如说现在我举给你的例子，其实你从这里学起就可以了。我们今天谈的直角坐标系就从点谈起好了。今天带给各位的是平行四边形的部分。等一下为了方便啊，我就不写直角坐标系的 X 轴跟 Y 轴了。我就直接在上面，比如说 A 点我就点 1,2。那么 V 点我就点 3,4 啊，你千万不要怀疑说为什么 3,4 在 1,2 的下面，我只是没有用参考的直角坐标系来写，直接谈它相关之间的位置。那么再比如说 C 是 3,8 啊，这里没有相关的位置问题哦，再说明一次哈。好了， A 点 1,2 V 点 3,4 C 点 3,8 如果我要去平行四边形的第四个点点这个点点设成 XY，以平行四边形的性质来说，有对角，对边平行，有什么对角相等，但是这边用到的是对角线互相平分的这个性质。也就是说这一段要等于这一段，这一段要等于这一段。那既然如此，它的性质就是 AC 的中点将会和 BC 的中点会重叠。好了， AC 的中点 S 坐标的部分1+3除以2， Y 坐标的部分2+8除以2，这是 AC 的中点。那么 V 柱的中点呢？3+X除以2。那么 Y 坐标4+Y除以2。那刚刚提到了，因为对角线互相平分的关系，所以这两个的中点和这两个的中点将会互相重叠，也就是说 S 坐标应该相等才对啊，是吧 ？Y 坐标应该相等。来，2/1+3就等于2/3+X， 这是 X 坐标相等的部分。Y 坐标相等，2/2+8等于2/4+Y。我们同时把这个分母的2去掉，经过移项之后，那么1+3会等于3+X， 2+8会等于4+Y。我把 S 留着，剩下3移过去，1+3减3就会算出 X 坐标。我把 Y 留着，剩下4移到另外一边，2+8减4就会得到 Y 坐标。那为什么不要把它算出来呢？我们推出来这个式子，直接变成我们等一下的速解法。再重画一张图，这个点依然是 1,2， 这个点依然是 3,4， 这个点依然是 3,8。这个点呢，根据刚刚的推导，不需要再设 XY 了，以后都可以这样写，对角线相加减掉对面，直接就得到这个点坐标了。所以1+3减3，来回到刚刚的式子，是啊，1+3减3确实是1+3减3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就直接这样写了，1+3减3一就出来。来，请看 Y 坐标的部分，对角线相加减掉对面的部分，来，2+8减4，是的，我们刚刚确实就是这个式子，2+8减4，2+8 10，是吧，10减4等于6，直接求出诸点坐标。这是传统解法，但是以后大家在看到这个题目的时候直接速解就可以，这个不需要国中的任何基础啊，这种单元还相当多。如果你以前国中数学不好，那么从这边大胆的学起，很多单元都可以重新开始。根据刚刚平行四边形的速解法，我们还有其他应用的题型，比如说现在来一个三角形，
那当然刚刚呢是比较基础的考法，数学有难易，但是所有的难题都是从简单题发展出来的，这是往下延伸的题型。如果 AB 的终点给你了，再说明一次哈，我们没有使用这个参考坐标，我这个只是它相关之间的位置，并没有遵循这是 X 轴这 Y 轴这件事情，所以不要怀疑为什么57在下面，为什么负一在右边，不用怀疑这件事情，只是谈它相关的之间的位置而已。好了，那么如果我们给的是 AB 的终点34，那么合理的想法，你会把 A 设成 XY， 可能 B 需要再来一个变数 Alpha Beta， 可能 C 还需要一个变数，比如说 MN 之类的。是的，我们可以相加除以2等于终点，我们可以相加除以2等于终点，我们可以 AC 相加的终点是这个，但是你不可能去六个式子来解六个联立，太累了。所以延续刚刚的平行四边形，用到一点点国中的性质，也可以把这题解出来。国中数学谈到终点跟终点的连线会平行第三边，你国中底子不用太好，这件事情你应该也听过。好了，终点跟终点的连线会平行第三边，既然这两个平行，那这就是一个平行四边形的，直接用刚刚平行四边形的数解法了。你要算 C 点是吧，那不如对角线相加减掉对面，来4加5多少，9减掉36，对角线 Y， 对角线相加负一加7 6是吧，减掉对面的4，那就等于2 62， C 点坐标就出来。既然这是平行四边形，那么相同的性质，这也是平行四边形呢、啊。所以如果你要求出明确 B 点的坐标，来也继续沿用平行四边形刚刚的数解法，对角线相加减掉对面，3加5 8是吗，8减掉4 4，来对角线相加减掉对面，4加上7 11 11减负1 12。再继续，既然这个是平行四边形，这也是平行四边形，当然上面这个也是平行四边形，所以如果你要求 A 点坐标，来对角线相加3加4 7 7减5等于2， Y 坐标4加上负1 3是吧，3减掉7负4，不用设任何变数，我们就求出 A 点 B 点 C 点3点的坐标，这是刚刚平行四边形的深入考法。在没有刚刚的基础之下，这题会很麻烦，但是你学过平行四边形的数解法来解这一题 OK， 很轻易的就可以求出 ABC 3点的坐标了。